广告，广告。腾讯视频 V QQ 康，很抱歉，由于版权限制，您所在的地区暂时无法播放该视频，你可以刷新或使用兼容模式播放试试，使用客户端播放更稳定，立即下载。错误码 61107031.1301B74031F6561271CA451845117012021，我要反馈播放下一集 0.0 点直播，零点弹幕字适应倍速 0.5x1.0x1.25x1.5x2.2x 倍速播放，在这里全屏到腾讯视频观看此视频下一个即将播放，取消广告，广告 50%75%100%ADN0676W4566 播放模式 CRONMILES3 变帅 1920X1080 视频宽高音量 50% 视频协议 CDN 下载速度缓冲质量帧数错误码 61101308.1 版本号 3.4.37 2018年8月7日21:03:15播放流水 301B7403AF6561F421277CA451845117021，本地日志点击下载，点击清除腾讯视频观看完整版，按住画面移动小窗 xwindowdatanews.gtim.com.news/news/gtim.news/0487484640400 视频，地黄花是吃皮卡佩拉空间集锦，超高空截至八内线，时长约5分51秒。腾讯体育讯，北京时间八月十六日，火箭中锋卡佩拉在个人社交媒体上公布了自己在 NBA 2K19 中的能力值为84。这相比去年夏天7.19的能力只有了明显的提升，证明他的实力进一步获得了外界的认可。在去年夏天 NBA 2K 公司为卡佩拉设定的能力值为7.19，这引起了火箭主力中锋的不满。卡佩拉当时表示希望自己的能力值能跟游戏形象一样更贴近真实，并期待 NBA 2K 公司第一次的数据更新。而上赛季卡佩拉在球场上的表现也证明他的能力值确实是被低估了。在为火箭出战的74场比赛中，卡佩拉场场首发，场均出战 27.5 分钟，能够贡献 13.9 分和 10.8 个篮板的两双数据。另外还有 1.9 次盖帽和 0.8 次抢断，投篮命中率高达 65.2%， 罚球命中率也提升到了 56%。凭借出色的表现，卡佩拉在今夏和火箭续约，签署了一份5年价值$9000万的大合同。这足以说明卡佩拉在球场上的价值得到了火箭管理层的一致认可，他才能够收到这样一份合同。与此同时 ，NBA 2K 公司也大幅调整了卡佩拉的 2K 能力值，把他的能力值直接从去年夏天的79提升到了现在的84。对此贾佩拉非常满意，就等于是他的实力再一次获得了认可，我的 2K 能力值正朝着正确的方向发展，贾佩拉写道。今年24岁的贾佩拉将迎来自己的第五个 NBA 赛季，希望他能够继续进步，帮助火箭在新赛季更上一层楼。小人